大家牌健康快乐一起来，晚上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我是张磊。今天我们的讲解嘉宾是扎建杰扎先生。大家晚上好。本节目由中华老字号鸿茅药酒冠名播出，鸿茅药酒祝您健康快乐每一天。今天我们的签到密码是微山湖。总决赛进入到了第六场比赛，今天要亮相的有我们曾经的七连胜的霸主啊，梁坚华。是这个成绩呢，说实在的，我们也是挺意外的，而且后面一直没有拳手能够赶上，甚至差别还挺大的，顶多是四连胜哈。是啊。那您觉得这个现象有没有什么它的原因呢？七连胜确实是相当的罕见的。我们谈起之前的常规赛啊，都会提这个七连胜。是。那么综合来看的话呢，七场连胜啊，确实是选手一个实力，包括运气，包括一些临场的心态，是一个综合因素所造成的这样一种现象。那么对于一个牌手来说呢，七连胜可能已经是过去了，代表着过去的成绩。现在总决赛的对手比常规赛应该是要强了许多，对对，所以我们也是希望七连胜的梁先生啊，拿出最佳的一些竞技的状态，把一些精彩的牌局奉献给我们今天特意守候在电视机前的这些牌迷朋友们。那我们来看看今天第六场比赛到底谁能胜出。今天一号瞿昀，外卡赛的八强选手，二号戴军，五星棋牌榜的第一名，三号梁坚华，电视赛的七连胜，四号任健，外卡赛手。请大家去微信订阅号为自己支持的选手投票。今天是我们决赛的第六场的比赛，曾经的七连胜的擂主梁坚华是坐在一个三号位。前五场比赛好像有一个现象，好像是二号位啊都是能够突围的，看看今天的比赛是否有所的不同。第一盘四家不叫荒番局，荒番局我们一直提醒的第一点，看这张名牌是不是这种大猫或小猫，假如荒番加冥王的话呢，一把牌的牌面会格外的大。四六十 K 勾蛋成了飞机，三张九，这个六炸弹，对，猜一炸四张六呢是比较的眼见的。那么具体的行牌里面呢，由于拆掉一把的炸弹，地主方炸弹的数量从四把就降到了三把，那么入局的这个过程啊，可能要比较的漫长一些。开局勾葫芦搭的一对九，蒙版王葫芦塞，蒙版的后续手段呢并不强烈，只是普通的一个单张。那么现在地主方呢，对于怎么样定义这个两张王啊，他是需要有一些烦恼的。让农民接了一张王，大猫出手，皮蛋葫芦，哦，三张六，对，三张六套三张皮蛋。前面一把农民是王葫芦塞住的，那么现在农民这个三张皮蛋要看运气了，也是组织到位，普通一旦是单张拖中路。蒙版继续顶 K。由于地主之前是打过一次三张六，所以他后面啊这个两王有些不敢分了。我们就常说的打光三，三王收不回，只要见到你一张王牌，除开你地主有一对小猫的可能，那么对子方面呢应该是能够行得通。蒙版炸天以后单张传给了中路，中路敲出顺子很安全，二三四姐妹对，这手牌略微有些小风险，看运气，还行，避出了地主的四张十的炸弹，下家呢六张尖应该是绝对定位的，所以普通来说是不愿意轻举妄动的。地主到目前为止呢是一手便宜没有占到，打出三张四破开四张四，局部来说一定不亏，把一手落牌单张的三化掉了，三张皮蛋过掉，中路很想开炸，蒙版动过三王顶过两 K， 理论上呢是有三千，但是中路一看这个概率比较的小，炸停，可惜啊，差了一手。
第一盘楞剑呢也是受到了一个重创，农民三把的满弹对抗他这个四把炸弹啊，农民的配合又是非常精准。第二盘三家不叫到韦家，韦家排型一般，虽然有些光三，但这些光三的分布位置啊不是特别理想，小一的底牌应该是很幸运了已经。光三里面补到了三把，加上起手的四 K。下面顺子牌，还看他是否愿意配顺子的。三到八里面的手速呢，确实是比较的多，而且开局啊蛮难保留的。把六七带走了。下面就是小框牌。思路呢还是比较的正确，自己的炸弹呢四把，最小的是四张九，自己八以下呢也是比较的薄，所以第一手假如偷到牌权的话呢，你们农民啊八以下的炸弹以后有可能会形成闷弹，弹到了八，过尖的话呢是最理想，假如尖过不进的话呢，以后你们打光三啊，我地主的三王是完全可以出击的，蒙牌直接对着。很有意思的，不见地主的王莫名其妙的打对子，什么概念？因为是蒙版手中啊一对猫的概率是偏高的。中路对子，蒙版再次的加力，中路两张皮蛋继续上手。地主的开局呢，飞机大炮里面是搭的六七两队，通常来说呢，地主一对五和一对八应该是不会有的。中路坚持线路两间，地主炸四张九冲三王，打的就是个定位弹，也不接你们任何的邮包，就是开局第一手偷一手，那么后面这些高等级的炸弹级别啊，充分的发挥的巨大的威力了。比赛刚打了两盘哈，我们两擂主确实收获了很多观众的支持。三家不叫，韦家七分落后的，怎么样去表态？冷静的话呢，似乎还是黄翻吧。哦，荒番我们前面提醒过一点的，荒番要开这张名牌，现在是一张的大猫，等于是平常分数啊你要乘一个四倍的这样一个作用，让过算了，这一把牌是四倍，风险好大，一档三四飞机五六，一档成本也不低啊，九十飞机七八两队，上面又是 K 尖，都是三张，难了，炸弹是只有一把皮弹炸弹，这个牌面最多只能打农民一炸，农民两炸的话呢几乎很难翻盘，叫的一档啊，一档要乘以四，就一档的话还好，那还好，因为平时的话呢一档输掉是拉开四分的分差，那么现在这一把呢要拉开十六分的分差，其实确实这个代价还是蛮高的。三次的飞机开局呢真让扎先生说着了哈，对，这种荒番加名牌，我相信我们的梁建华也是看清楚了这张名牌的大猫，但是现在连连摇头，包括这个开局的三次飞机啊其实也有很多无奈之处，蒙牌又很凶，直接小猫顶，敢于顶小猫，一般来说这个后续手段呢是会比较的强劲的。姐妹队，地主方刚刚打掉一张五，那么他的九十勾这样一个碰一下的变化呢？六七八九十。前面一张五可能就亏了，确实，这个牌难啊。蒙牌一点不客气，自己呢送邮包，自己来把你炸停。再给把五顺，让你过吧。这个过的再多的手速的话呢，蒙牌这个后续的反击啊依然是很强烈的。吃到尖会压进，跟进以后呢直接冲两王了，其实开窍的时候另外三家每一家的牌
台球的实力啊，都比梁建华的棋手排名要好。下家有大猫，有三王，中路呢，四 K 和五张五的炸弹，蒙版五张勾和一张大猫。还好。梁建华棋风落后了，那么现在他的教牌战术呢，或许会有一定程度的改变。这把牌两把炸弹，两把光三，牌型一般。一档的话，其实也蛮够呛的。按我们的简单的点数法是四点，冷箭出击一个两档。两把炸弹，牌面还行。四福禄大于等于三，上面呢？尖福禄恐怕要搭两王，所以开局四福禄呢有些不情愿出手。六到十，九十勾的姐妹队，牌型倒也简单。那么在地主的一些配牌方面啊，应该不会产生很明显的失误。第一个看点，地主的大小猫两王怎么样去运用？常规线的小猫先动，引出农民的大猫。下家又是飞脚的很，直接九到尖。次序稍有凌乱，应该是先五刀十，再九刀尖，顺子方面可以形成保护。后面恐怕三四五吧，流王福禄沉底稍好，打的是非常的凶。但是呢，地主用了一把四三五的炸弹，把你的等于炸你的王福禄，地主以后呢，福禄方面有可能会打通。那么现在地主方九十勾或六到十的五顺，这两手牌里面呢要处理一手。三姐妹蒙版有蒙版保留四张勾，但可以兼压。单张只有大猫了。四副了。蒙版呢但可以兼。也是被迫把这个三尖呢给破开，地主的尖法更近。这也是我们牌面中的一种难点，你地主下家牌整，但是呢你进攻时候付出的一些代价，就是你防守的面积呢有可能会急速的缩水，就是你引出地主一炸的时候呢，往往也会让地主在别的线路方面占到一定的便宜。这盘你看地主的大猫是虽然前面被你堵住了，后面呢是依然能够发力的，俘虏也是能够做大。可以动了。今天教牌是偏谨慎，底牌大小猫都有。五张三，两把五星，一把四张勾，正三猫，看八和五，四到十里面是否整？开局四福禄，假如一定要打的话呢，可能是他一对十。假如愿意保留顺子变化的话呢，就像十三这种三到七啊，包括六到十都有可能。开局对四配顺子了，那么一对四比较直接的好处呢，是一张尖被你们卡住啊，无所谓。本来小牌面里面就是一到七和六到十。但这个开局其实也是蛮有讲究的，是否是可以对九的开局？这个三张四啊，也未必一定要往下面配一把小顺子。中路光三的一个过渡，打出姐妹队，然后呢会回到单张。三张十，这是比较直接的打法。普通来说呢是单张九，以后同伴上手以后呢，尤其门把这两光三回传，中路三张十接手。现在中路直接两名牌型了，后面不可能有对子了，前面空打三张十的标准的一个四幺幺，
那么极端的话呢是五幺牌型，下架跟进，松露明两框，单张。蒙版呢大猫直接塞，可能是过狠了一些，看传递。挺明亮。地主的框张还是多，顺子的话呢也很难冲过。就这把七顺就算过关的话呢，地主方的一张十打不出手，所以他还要冲一把六道十，这个线路里面呢是困难多多的。梁建华七手三张，光三只有一把三张六，独三兼两张王是空门，圆珠不叫。两分。回家取两道。四把炸弹，下面顺。三十三皮蛋。十葫芦，皮蛋葫芦，一把六顺加一个单张的六。那么局部来说呢，地主方的手数通过配牌已经是减少到了三手牌，也就意味着九勾里面只要有一手开始定位，后面呢就是能够直接拿下。正如这把 K 葫芦啊，确实是蛮痛的。否则的话呢，本来农民还有两把大级别的炸弹，中路4K 和蒙版的 4K。 单张依然是空门。那这个空门呢，地主方其实心中呢也不慌，他只是在常规性的做一些在 K 方面啊，包括这个尖王10方面、做一个常规性的判断，直接拼了。蒙买造过 4K， 中路的4到8也不会动。局里的运气不错，开局第一把俘虏无形插柳，让中路这个 4K 缩水，冲到自己的4勾定位，这一局拿下。这次两张大猫叫了两档，三把光四把光三，光三的数量呢还行，四把光三除以二就是补到炸弹的这个数量，两把炸弹，牌型还算是不错，三次飞机六七飞机，框张呢是一张五或者是一张九一张尖一张王，开局两种，要么三次飞机抛一手，那么假如要飞机里面求安全的话呢，单张五先过尖过王，看梁建华的选择，先选择探路三次飞机，假如三次飞机过关的话呢，后面六七应该是不会打，有可能会回到这个，还是打掉了，目的可能还是比较的明显，想不断的偷牌权。回到单张五，那么地主方两手小级别的飞机三四六七偷牌权，意味着地主七以下的炸弹已经不存在了，所以蒙版顶牌起来呢要格外的努力一些。大猫拿牌权，后面这个新牌呢就比较的活了，农民两炸，方面三把的炸弹，下家四张尖，中路四勾，中路有个停顿，那么蒙版应该是毫不犹豫跟进。那么现在地主方呢是形成单双的一个过牌，然后呢是可以靠五张皮蛋来定位的，问题不大了。而且地主这个牌面两尖特别的活，假如你们打出一些别的线路方面啊，你打小俘虏，我甚至有可能八俘虏打两张尖都是可以去管的。常规性的冷淡，看看有没有这个五顺的到来，你们略有风吹草动会直线的把你们炸停。
什么都可以玩，四张八和八道 K。局部来说呢，八道 K 稍亏一些，但是呢，关键是个五张皮蛋的威力还是相当的大。当然，地主呢这样一种稍亏的打法，有的时候有可能对一些对手啊造成一些心理上的波动，尤其蒙版这里，他会认为是我打出六顺，送油包了，地主方才有冲刺的机会。梁建华连续两盘，应该说有一个不错的起手开脚的牌面。正三猫三把的炸弹，勾 K 王。匡章是不愿意开局先打的，那么开局呢，无非就是四俘虏或者是八俘虏二选一。中路的尖俘虏组织到位，中路这个牌攻击起来呢有些难度，单张上手的权力不多，还有三张三的死牌，所以这一局虽然农民也是最强的一个配置，三把的满弹，但是优势方是明显的属于这个地主这一边的，而且地主的三把的炸弹牌面上我们看了一下，似乎都是定位的。三张会不会封王，还是直接小猫？封王应该是不亏的。中路开炸，加五张，那么地主的四张勾反击一下。那么现在地主方呢是略微有些难受，中路这个五张牌这个牌型如何啊，确实很难说，所以特意的打出一张三，他就希望你这个中路啊动一个狂张。那么中路也很老练，知道你这样的目的，我这个五张牌呢就留着吓唬你了，限制你地主以后俘虏的形态。中路一张三都不要的，大家都以为中路是一个整牌的俘虏，会不会再打一张皮蛋收王牌？这个也不划算，确实难了。八俘虏呢不情愿，那么三张八看一下，似乎是成为了唯一的一手牌了，或三张十。八水没什么大区别，中路前面一把顺子好像是打到皮蛋的，自己牌力不够了，索性一浪四俘虏假的。那么蒙版要加力了，地主是张牌，但是蒙版加力以后怎么办？这是一个无猫局的一个状态。蒙版自己有没有？蒙版倒是全对子，这个对子方面应该是可行的，是张牌打对子，虽然是无毛区，你地主出现两王呢，我把你炸停。现在传的是五顺，认为中路啊四俘虏不要的，有可能留一把的顺子。蒙版这样一个选择呢，确实也是多少显得有些无奈。及时改道回到对子，先过一对七，还是直接两王，直接两王下，炸停再对子。留给梁建华的最后一条线路就是倒冲八俘虏了，中路俘虏不要的，蒙版三张牌俘虏也不利，还是不接。因为现在这个命题呢蛮简单的，中路呢不整，蒙版呢三张牌对子不接的也跑不起来，那么最后的两张王呢有可能是在下游手中，也有可能蒙版有一王，七张牌下两王了，拼八俘虏追回来，我们休息一下，回来抽取签到奖。1236位签到，停。恭喜这三位朋友获得今天的签到奖。前面梁先生哈，终于把比分扳回来。确实有些运气。我相信大部分观众也都是不想看到某一位人气选手早早的就被落下哈。这样后面的这个悬念还是会一直保持住，连续第三排的两档、四和尖两把炸弹，中间的是顺子，炸弹的位置不错、顺子里面呢六到十五到十九十勾的姐妹队，张狂皮蛋三俘虏开局先抛的话呢要王俘虏大两 K 收，
哎，三福楼搭一对九，这个好像局部亏了。三福楼搭一对五，王福楼搭一对 K， 那么后面六到十的五顺，十勾单的姐妹对和单张的皮蛋，这样个配牌呢，可能比三福楼搭一对九啊稍微顺眼一点。现在是中路呢，王福楼塞。中路四姐妹，三四五六，地头四上四开炸，压制中路。那么现在就产生了一定的差别了。现在的牌型方面来说，地主的可能对子和一些所谓的框张的偏多。那么占到一些便宜的方面呢，是顺子从之前的六到十，现在变为了有可能是六到 K。大猫会不会动？有些难受啊，确实。现在再来对子交牌权的话呢，打一对十，又特别的怕这个中路啊来上一次两张尖，还是只能选择单张，祈求要过掉一张 K。 农民最后的一张王，也是农民的第五张的王牌出现，确实是有些遗憾，本来呢是有九十勾的三姐妹的一个变化的。七道勾，地主方的顺子呢又是配得过长了，看看十道尖，这也是最强的一种反抗的手段了。单 K。后面哎，蒙版小猫大猫压住，假如蒙版用尖的话呢，地主是三王可以分掉一张的。下家开炸，只要下家能把地主的炸弹逼出来的话呢，那么蒙版这里收拾残局啊还是有相当大的把握的。冲小猫，哎，有变化了，四张尖开炸，牌面农民的小猫全部到齐。蒙版跟进的话呢，地主单双里面几乎是全控。地主明三王啊，下家赌王，蒙版赌王，中路王俘虏。哦，一个水手让梁千华呢死里逃生。这打得太激烈了，连这个王牌的数量和分布都没有记清楚，而且这个格式特别的明显，下家后面空扔是小猫的，不可能有另外一张王。歇一下了。对，领先了，现在不着急，而且也不可能地主每一把都成，是吧？是。所以现在正六分，连赢了几把了哈？三把。一分加是三张帽，两分，两档，但是中间不是太好补啊，三把三张，三分，戴军抢走。上一把应该说别的选手心态还好，戴军自己有可能会感觉到这一手牌的失误的严重性，现在自己来做一个三档。只有一把的炸弹，大猫呢也只有一个，所以三王分的余地呢很小，三王只能 作为俘虏来用。开局三到七，六到十道尖呢有这样一个回手的变化，蒙版有三个猫，所以不愿意给你十道尖的机会，顶头顺塞住单张尖。这个牌面蒙版可能是顶一张 K 来穿牌，是个尺度，因为这个牌面呢，农民有可能会多次的进行单张的调整，蒙版这个单张级别呢迟早是要降下来的。两家动过王，梁建华能攻啊不攻，一张三来拖中路，蒙版继续降，地主呢获得一个小便宜，过掉一 K。但是农民手中的炸弹数量并不缺的，蒙版大猫再一张皮蛋，变道了，打对子，
前面地主的一张王牌是门板压的大猫，所以这一对小猫在哪一方的手中啊都有可能。梁建华认为自己的牌型呢具备了反击地主的能力，也是冒险开炸。哎，没有选择普通的 K 键的飞机，认为在光山里面打通啊可能是价值更高。三箭还是三 K， 三箭保险，地主动过三王的五张牌。这个牌打到这里啊，又有可能要产生变化了。地主方五勾炸停，六七八九，普通是四姐妹的出手，先打光三。十张牌，这张大猫呢虽然有些暗，但是呢概率其实并不低。之前我们记得中盘时候有一次地主的一张王啊是到门板压的大猫，中路炸停，不敢打对子的话呢，这个地主方就能从中渔利了。就要看击牌能力了，还是单张。两盘应该说都是选手在击牌能力方面呢发生了一定的偏差。上一盘呢一说蛋军啊，我们作为旁观者回忆一下的话呢，是三张王动过三尖，动过一 K， 动过三张皮蛋，炸过五张勾，也是打过六七八九的四姐妹。也就是说地主假如是对子的话呢，最多是一对四。很多残局的局面呢看似你可能是模糊，比较的模糊的，但是很多局面下假如能够把对手出过的牌全部的记起来的话呢，还是有很多很多这种痕迹可循的。现在三档单张勾的开局，毒王呢是好像是刻意的不过，先下一张小猫。蒙板呢隐隐约约有一些全对子的牌型，所以对子的就直接敲出来了。中路会不会围绕蒙板进攻，还是自己来？自己来吓唬地主，三飞机大炮。出炸弹，中路呢这一把十五张牌的攻击啊，也算是有收获了。地图方的局面呢依然是占优，炸弹数量2对1，定位弹呢也是五张皮弹，短张方面呢大小猫是全场控盘的。大猫侦查一下中路有没有炸弹，中路没反应。那么现在地图方的落牌345的姐妹队，加一手的十副路，单张的四，小猫继续跟进，王也不会动。没反应的话呢，王牌再冲一下。有五张皮人的保驾护航，那么任意的打法呢，应该是都可行了。再被抓住五张皮蛋的话呢，也只能自认倒霉。落后方接连的反击三档得手，迎来的第十二盘又是标级为王，戴军的开教权，起手正三猫四张七，光三只有一把三张十，最多两档了。两分，三加浪，起手光三扫十呢，起手的光三也没有补成炸弹，那么光三里面倒是通过底牌补了蛮多了，三 K 三尖三王，慌张六和八，那么开局的应该是不情愿先出手的。九是飞机搭三四两对，五副路搭一对勾，上面都是一些飞机牌型。
手牌也有些特殊啊。另外一种打法呢，有可能是五副路先行。假如副路打通的话呢，这个九式飞机就不用去冒险了，可以靠 K 副路、J 副路、王副路把这个五副路、九副路、十副路全部带走。现在这个开局呢，六位有些亏损，飞机呢被抓了一手。名牌大猫用掉算了，带走一张王。继续单张。下家过 K 的话呢，按梁坚华这个水准来说，这一家是有攻击牌型的，普通来说是会带着炸弹来攻击的。地头三王分，拉长战线。下家可能不愿意动，因为进攻的农民呢，都会想着通过别的线路方面，我通过别的顺子上手啊，或三姐妹上手，我带着炸弹来进攻，可能会更加的有利。蒙版略微有些冒失，开炸以后呢，打出个对子，农民的第一把的炸弹效果归零。地主回光三，下家不利，中路的光三还是比较的强的。三尖完全到位，你地主三王动过了，我们农民继续反抗对子，两脚娃会动了一对皮蛋。外面有四王，地主这个分三尖啊，很难有勇气。两脚会不会调整一对三？很隐蔽的打出一对三。那么加上之前地主第二次打框张的时候，梁建华就把一张 K 啊跳级过掉了，所以这一家的这个进攻也是会蛮犀利的。五顺看似比较的小，但是地主开局九式飞机，应该是安全的线路。把五张八留在手中了，这就是带炸弹来进攻的这样一种手法。那么戴军也是会受到一定的损失了，标记为王的两档，这把牌要进出十六分的分差。场上的形势依然是比较的焦灼的，领先方只有正四分。三分，人间要拼啊！这个确实，这个牌面不错，看上去蛮舒服的。K 间都是炸弹，中间六七八呢飞机牌型，那么赔四到八的五顺，上面呢有六到十六刀皮蛋，所以说三把顺子定型了，一个框张四，普通是最后交班的，开局就直接四到八了。这个牌也没什么太大的一个变化，一对四，牌是我们应该是没看错，打一对四，他这个后面的配牌可能会有些尴尬。本来三把顺子一个单张的四，中间牌呢是四手牌，那么现在一对四打掉以后呢，这个手速好像有可能会超出四手了。中间六七八姐妹对，一把顺子九十两框，真的是痛啊！本来是他是配一把长顺去了，这个牌打了有些滑稽了。本来蛮轻松简单的，开局四到八，你们压制我的回单张，直接大猫来，再一把的六到十。假如你们再拿走，再回单，我大猫依然直接来，那么两把小五顺，为后面的最终一把六刀皮蛋的顺子的过关，会创造一定的条件。同时，这个还有两把炸弹的保驾护航。看看现在还有没有转机。应该让给蒙版上，蒙版前面打二到六的，敢于打出这些非常小级别的顺子牌型来攻击啊，应该是按梁金华的水平来说，手中会有一定的后续手段的。现在农民两把炸弹炸停地主的大猫，等于是炸出一个空门来。农民还有两张，中路的五张王和蒙版的四皮蛋。
非常可惜。很多牌呢，我们是讲究一个中盘的随机应变，根据农民的打法来调整，但是也有很多牌面里面，你第一手的配牌假如处理不当的话呢，有可能第一手就成为败招。三分，王炸，九炸，八炸，四把炸弹大小猫，三尖，还有勾炸弹，尖夫路。时间还有三十多秒，看清楚自己的牌型是比较的重要的。关键是三到七里面的配牌。保留飞机。保留飞机牌型，没有配三到八，应该还是比较明智的。这样的配牌呢，会在牌型方面的等级会配的比较的大一些。看看王会不会分。地主分王以后呢，留下的炸弹的数量是会有三把。现在直接大猫来，想试探一下你们的反应。假如你们炸停我，回单张，我再封一王，让你们感觉难受。哦，中路很激烈。这手牌呢也是蛮怪的。这个四张七呢没炸肯定逼弹的大猫，反而去炸了一把疑似逼弹的小的飞机五六。中路两炸消耗殆尽。从应该先攻一下这个九道 K， 先扔掉一下，然后再回到把牌打短，那么梁建华才有这个方向来配合接回来。现在还算好，这个单张的农民依然还是行得通。梁建华也难打，炸五张三的话呢，小级别俘虏就没有了。地主硬拼，外面只有两王，肩负过关的话呢，门板没炸弹，这一关啊是总算是过去了。三家正四分，还剩一分多钟啊，大家飞苍蝇要注意了。而且人建这个十六分呢，一把牌是对，而且落后选手追上来，他小分不会低的，三猫，中间还是冷一把吧，因为你直接抢的话呢，有可能分差会再拉大一点的话呢，更难了。五六七是姐妹队，八九十是三飞机，勾 K 两筐牌，王俘虏。像这样一个配牌呢，首先你先把低一点，就把一把八道 K 啊，你放在一边。然后你看别的牌型的话呢，就会相对简单一点，就八道 K 放在一边以后，后面就是五道十的这个六姐妹，中间框一张皮蛋，三尖的是活牌，开局光三三王收，那么六姐妹，继续考验你们的耐心。你们炸掉的话呢，我的地主的顺子这个六顺七顺有一定的灵活性，单张方面呢也有可能要过一张皮蛋。门板没大猫的，所以这个炸掉以后啊，他也是比较的忐忑。两件碰局部是有效果的，先把外面的五张王侦查清楚，一定是不会存在一把的王的炸弹了。继续对，老套路，等到某一家留七张牌，你们先单张的话呢，我大猫就直接进了。没蛋，这一把呢，农民只要先开炸，外面不是满蛋的话呢，就是拿下，搬回来了。来，四分差距，不知道各位已经飞好谁了。其实我们看得很紧张，选手自己啊更加紧张，他们比我们都清楚这个分差之间的一些利害关系。
件再次两档。五张八，还是只有一把炸弹。这次外面看一下哈，一把九炸弹。地主中间是单张的十，所以他这个借油包的范围呢就比较的狭窄了。小俘虏，哎，小地方还是注意到了。七俘虏搭对六，一对王和一对三呢，有可能搭在四五的飞机上面。对。农民假如只有一炸的话呢，地主方机会还是蛮大的，但是也怕农民们急攻。等张来了。应该等，中路前面攻了一手，要猫着这个中路啊进行压制。小猫动了，中路有一个油包的牌型。而且这个油包牌型呢是必打的，不可能是冲两王的。那么地主为这个开局阶段啊，这个七俘虏搭一对六这样一手牌，他是感觉到比较的满意了。留下一对三哈。对，留下一个变化，总是有一些借油包的机会，相当舒服。嗯。蒙板在考虑怎么样搭对子。哎，可以搭六七两对，但是他选择的是搭二三两对。要再过一张。要用顺子来进行一次的传递。五到九。那么中路这个牌呢，前面肯接的话呢，一定不会是三框。巧对子。嗯。这是相互之间的比较的性能。地主没招了一张十是必打的，不用看，十过不去的话呢，什么都白搭。总是让一下。四张六。还算好，任剑这两盘里面呢，赢的是三档，输的是两档，所以。分差从前面的十六分需要投撩的，现在到了一个十二分，只需要一个普通的三档。这一盘任剑又是尾加，恐怕他是会要出去三档的。前面有没有？前面剩三分啊，牵制住了都不动。再次一局啊！正三猫，五张八，六七飞机搭四五两对蛮整的。上面牌呢可以看成两把的十道尖。也可以看成蛋 K 尖的三姐妹和勾俘虏。开局一张三可能有些不愿意，那么六七的飞机来了，排除法。蛋 K。中路有。哦，中路有攻击牌型，一到七可以先扔。现在中路呢选择比较的含蓄的一种打法。下家建立大猫炸停再说，这个牌地主只有一把的炸弹，所以他也没办法，三王要分带走小猫。蒙板炸弹小，但是呢可能感觉没方向。松露开炸，一道七扔掉了，牌数打得比较的慢，也有可能在进行一定的暗示的作用。那么地主呢没办法了，他地主手中啊是三勾两框，再打十刀尖啊，只能如此了。先选择了小猫收，把难题留给了蒙板手中，农民最后一把的炸弹使用出来。光三的传递，你打过十道尖的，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没有限的。这样人剑先被拉开了距离，另外三家都还是平分啊。看这次，从感觉上来说，我们的面对梁千华小分应该不算低，因为他前面也是往下面沉过一下，然后打起来的。看起来牌还不错，三炸弹十炸弹。炸弹呢没有到三把，
牌型相对简单，六福禄搭对四 ，K 福禄搭对五，王福禄搭对皮蛋。农民满蛋一定是累的，农民不是满蛋的话呢，地主方福禄打通略为占优。农民一把蛋。哎，打通了，会不会八福禄再来？这就是得了便宜还卖乖，反正你们福禄不强，我这把王福禄也是腾空在手的。王福禄在跟进。手中有五张三，有可能会定位。你们先炸的话呢，单张过大猫，对着呢过一堆皮蛋，都有便宜可占。你们顺着打了换的话呢，实在不行四张十点一下，让你们停顿一下节奏。蒙版来了，一手整牌，二三四，点一下了四张十，感觉有些不舒服。关键另外一张大猫啊，在蒙版的手中，死勾了跟进，小框张。蒙版大猫塞，地主炸五张三，蒙版动勾的话呢，地主方上大猫。蒙版动过两王的，就看小猫在不在蒙版的手中。没炸，中路缺一张。嗯，就是我们之前的命题，农民满蛋的话，地主方够呛。两把的话呢，是机会蛮高的。算是老天帮忙了。李佳先出来，两分。区域呢已经是率先的突围了，因为这个前两名晋级的好处呢，就是意味着暂时的第一名啊，他在下一盘结束后，他也是能够确保前二的，因为不可能有两位选手同时超越他。像上次第四场那个比赛的情况，真的那也是要分两盘的，对，这时候要用两盘来，而且排速得特别快，特别的快。三四五，戴军和梁建华之间的决战了。十勾炸弹，九福禄开局，我们放在耳边去常说的，说的是什么？地主假如是什么开局八福禄、九福禄、十福禄的，你农民挑最高级别去压，应该不会亏的。王福禄没压，这时候还地主方便宜了。农民三把的满蛋，在炸弹的数量方面和质量方面呢，还是占优。地主呢王也没有了，所以大猫也不躲，直线的冲击。中路不炸的话呢，蒙版会动，四张六，直接反击，下家停顿，中路四张三炸不上，五 K 依然会等，中路四张三。那么打到现在的话呢，农民假如顶住地主的 K， 那么不需要炸弹，地主方就已经是不够，应该是没有翻盘的余地。虽然对着送了一个小油包，但是农民五张王啊，一张王都没有动过，就除非梁建华是四王形成炸弹，地主方的两件才会占便宜。蒙白三两王也是一种紧凑的打法，俘虏特别安全。哎，炸了！外面还有三王呢，应该是没到炸的余地。好了，梁建华也不会跟你客气啊。你这样急炸，这张牌啊，不会是特别的大的单张的，不会是这种的什么普通的小猫之类的。一张四，大猫不用顶了，小猫已经是牌面上的最大。小猫大了，梁建华清楚，我这张王也大了，所以先把这张，可以先把小猫扔掉，让蒙版减轻一些压力。嗯，小地方也是蛮有意思的。梁建华可能先扔小猫，再扔王，再打三张五，那么就可以很迅速的结束这一局。中路翻牌了，恭喜青云和梁建华双双闯关成功。一手为攻啊！一号和三号从今天的比赛当中胜出，梁先生虽然不是第一名哈，但是也是晋级了下一轮的比赛。来看看飞苍蝇的情况，曲音是225票，梁先生1900，大热门1096票，让200多票当中抽取两位。停，
恭喜这两位朋友获得今天的精彩抽奖。本节目由中华老字号红梅药酒冠名播出，红梅药酒祝您健康快乐每一天。今天的比赛，这个从排技的表现方面哈，应该还是可以令大家满意的，特别是梁先生在做地主的时候说，这个打的都是非常的严谨。别忘记了梁建华，他的压力其实比任何选手都要大的。对对对，所以排技高超的选手就是这样，就是在做地主上，他打的这个牌的隐蔽性和欺骗性都特别强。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明天请继续我们关注我们的年终总决赛吧，到时再见，拜拜，拜拜。